經常上火、喉嚨痛，羅漢果加一寶。如果你最近喉嚨唔舒服，喉嚨又痕又乾，甚至飲水都痛，咁冇必要跑醫院。呢碗湯呢，你要知道，羅漢果加金銀花加水煮15分鐘，每日飲一杯，潤肺清熱。如果上火嚴重，喉嚨痛到吞嚥都困難，可以試一試呢煙立爽口含定丸，具有呢疏風散熱、消腫止痛、清理咽喉嘅功效，適用於急性咽炎、慢性咽炎急性發作，喉嚨覺得唔舒服，出現咽乾、咽痛、咽喉紅腫等情況都可以用。你記得未啊？